健康咖让生活更健康。Hello， 大家好。现在人们的生活压力越来越大，工作压力也随之增强，大部分都处于亚健康状态。如果长期熬夜，人体免疫力下降，毒素增加，气血运行减弱，肝脏负担大大增大。再加上经常抽烟或者经常吸收二手烟的人，多吃辣木籽不仅可以改善睡眠，还可以对肝脏和肺部有很好的保护作用。铁皮石斛不仅对老烟民有效果，工作乏累的年轻人常服用也是非常好的。刺梨在乡村里是一种非常常见的，它属于梨类的一种，是一种超强的打扫肺部渣子的食物。晒干后的刺梨用来泡水喝，对吸烟的朋友十分管用。刺梨能解毒，有助于减少烟、酒、药物副作用及环境污染对人体的损害。罗汉果主要功能是能止咳化痰，果实营养价值很高，富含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还是糖尿病患者的代用糖。经常吸烟饮酒影响肺部功能者可以多喝罗汉果茶，对抽烟造成的喉咙有痰、咳嗽干痒、咽喉炎等都有一定的治疗效果。金桔百合茶饮用养肺润喉的茶，可以在清除肺部的同时起到润肺的功效，让远离烟毒的危害。干橘子茶、陈皮普洱茶含有水溶性果胶与黏蛋白，能缓解糖分吸收，减低人体对胰岛素的需求，抑制胆固醇吸收，还有效减除疲劳，增强人体免疫力的功效。吸烟会造成肺部、喉部很大的变化，长此以往危害极大，所以还是希望烟民及早戒烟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，欢迎大家转发和关注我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